精彩，而在刚刚我们收到新的消息呢，很多球迷很关注，那就是丰特呢已经是确认加盟了法甲的球队里尔队，哎，也在继续延续自己的这种职业生涯的同时呢，也祝福他到法甲当中也有好的这个表现。这次不知道对徐老师来讲，在现场看着世界杯的这些中超外援的表现，有谁让你印象特别的深刻？我觉得维塞尔还是不错，嗯，维塞尔，这一届他在这个比利时队这种中场，他是一个绝对的这个主力球员，尤其是在这个同几支强队交锋的过程当中，他在中场的这种拦截啊、防守，另外在进攻的这种组织上，我觉得，他的表现应该是非常出色，就是让人感觉他在这支球队当中是能起到一个中场的这样一个防守核心的这样一个角色，所以我觉得他的比赛打得跟其他这些球员没有任何的这种陌生感。虽然在比利时，经常有9个、10个英超球员首发，但是肯定会有维塞尔一个位置。对，所以你看维塞尔他是一个体系上的作用，这就很关键了。包括像保利尼奥，哎，取得进球，奥古斯托上来之后有这个替补登场，一个非常好的表现，这都是表明了在中超联赛的历练当中呢，他们也保持自己非常好的一个竞技的一个状态。这是外援的表现，而接下来我们还要来盘点一下是刚刚过去的第12轮中超联赛的这个较量，因为这一周是一周双赛，我们先来看一下过去第12轮各支球队他们的状态如何。山东鲁能泰山主场迎战上海上港，身穿橙色球衣的山东鲁能泰山并没有将新援格德斯派出场，而是选择了佩莱、塔尔德利和吉尔的老搭档。开场不久后，鲁能的后防就遭到了考验，霍尔克的挑射被王大雷扑出一下之后，被刘军帅在门前解围。鲁能攻击端佩莱和塔尔德利的能力也很强，严俊凌也受到了不少的压力。第4分钟，金庆道利用角球的机会打入一球，不过明显越位，进球无效。第32分钟，鲁能率先打破场上僵局，佩莱斜传找到了插上的金庆道，后者面对门将冷静挑射得手，1-0。这一球佩莱调度的时机恰到好处，金庆道的前插也非常的坚决。2分钟后，山东鲁能泰山队的前场断球成功，金庆道在接到塔尔德利的传球之后下底传中助攻佩莱头球攻门。但就在鲁能队员庆祝的时候，当值外籍主裁判阿姆斯却收到了视频助理裁判的提示，裁判组认为山东鲁能球员在发起进攻前对奥斯卡犯规，进球无效。这个判罚赛后也引起了不少的争议。在下半场第54分钟，上港队扳平比分，胡尔克边路传中，吕文君门前抢点，在禁区的一片混乱中，奥斯卡门前的打空门得手，1-1。凭借这粒进球，上海上港队最终以1-1战平山东鲁能泰山，后者在主场错过了积分超越对手的机会。广州富力客场挑战天津权健，本场富力外援满额首发，权健则只是上了全景元和帕托，不过光他们两人就给富力制造了不少麻烦。比赛刚开始5分钟，权健队获得了任意球机会，帕托将球开出，全景元头球摆渡扬去跟上破门，1-0。富力这次防守是堪球不堪人，全景元头球摆渡时托西奇也没有卡住身位，完全是眼瞅着杨旭在自己的身前将皮球顶进。就算有强援加盟，富力后防问题一时也难改善。第24分钟，王永珀送出妙传，帕托晃倒江金红，从容的打远角得手，2-0。帕托接球时，富力只有2名球员跟上防守，其他人都在原地看着。后点的杨旭插上时也没有第一时间上前贴防。12轮过后，富力已经丢了25球，仅次于排名垫底的贵州。上半场尾声阶段，权健球员赵旭日防守时的动作过大，裁判在查看 VR 后将赵旭日直接红牌罚下。富力下半场多打一人的情况下却没有抓住机会，直到第88分钟，扎哈维才利用定位球的机会扳回一城，但为时已晚。最终富力1-2不敌权健，积分榜上也被对手超过，跌到第7。江苏苏宁易购坐镇主场迎战北京人和，身穿蓝黑剑条衫的苏宁在这个休战期引进了国际米兰球员埃德尔，不过本场比赛他并没有进入到大名单，而是在观众席观战。上半场在补时阶段出现了一个争议，苏宁球员特切拉在抢场的抢断后快速的突入了禁区，回追的万厚良将他扫倒在地，主裁判并没有判罚点球，也没有通过 VAR 进行回看，不过从慢镜头回看来看确实有犯规的嫌疑。第64分钟，迪奥普近在咫尺的头球被顾超神勇扑出，
北京人和错过了改写比分的机会。第72分钟，已经有一张黄牌在身的史亮绊倒了特谢拉，吃到了第二张黄牌，两黄变一红，被罚出场。多一人作战的苏宁在第85分钟发动了快速反击，黄子昌将球打进，不过主裁判示意博阿基耶接球之前已经越位，判定进球无效，0-0的比分被一直保持到了中场，北京人和从客场带走一分。长春亚泰客场对阵此前积分相同的重庆斯威，重庆斯威在间歇期之前连吃败仗，本场比赛他们的外援小摩托费尔南多继续因伤缺阵，主教练保罗本托处在禁赛期，不能在教练席执教，这些对球队来说似乎都是不利好的。不过新引进的巴西外援塞巴首发登场，并就开场仅仅6分钟，塞巴就为球队首开纪录攻入了他在中超赛场的首粒进球。此前代表尼日利亚国家队出征世界杯的长春亚泰外援伊哈洛此役也首发出场，比赛第19分钟，伊哈洛在禁区内的转身破门，然而边裁举旗示意去越位，不过经过视频助理裁判回放确认后，这一粒进球被判有效，长春亚泰将比分扳成了1-1平。一边再战，伊哈洛进攻被对方的门将扑出后，门前形成了混乱，韩龙头球攻门造成了重庆队的崔永哲自摆乌龙，长春亚泰取得了2-1的领先，这一比分也最终保持到了中场，长春亚泰从客场带走了胜利，目前他们积分14分，暂列积分榜的第12位。广州恒大主场迎战贵州恒丰，参加完世界杯后，巴西球星保利尼奥选择回到恒大，二进攻的他选择了9号球衣，在他身边是他的巴西老乡恒大新援塔利斯卡，这位中场新援在第7分钟就贡献了1粒助攻，开场仅7分钟，身披24号球衣的塔利斯卡左脚凌空抽射，可是皮球却没有打正步稳，歪打正着的助攻成就了郜林，郜林用一记凌空倒射为主场作战的恒大首开纪录，这个球有多漂亮，看看郜林女儿的反应您就知道了。第29分钟，塔利斯卡用一个进球给新东家带来了一个见面礼，于汉超开出角球后，塔利斯卡头球一摆，皮球击中了立柱之后折射入网，打开进球账户的同时，塔利斯卡也给恒大带来了9围的运气，要知道在前11轮当中，恒大有6次攻门被门框拒绝，就在进球后不久，双方又因为天气炎热暂停比赛，进入到了补水时间，然而比天气更热的就是塔利斯卡的状态了，两队一边再战，郜林投桃报李为塔利斯卡送上助攻，后者一脚世界波洞穿了对手的球门，得此良将主帅卡纳罗也难掩开心。第78分钟，塔利斯卡用一任意球完成了帽子戏法，塔利斯卡首秀就用3个进球一个助攻征服了天河球迷的心，但恒大大胜之余也有波澜，伤停补时阶段替补上场的 U23 小将钟义浩因为踩踏对手吃到红牌，下场时他得到了主帅卡纳瓦罗的安慰。4-0，恒大在休赛期后用这样一场胜利重新起航。北京中赫国安主场迎战河南建业，身穿红色球衣的河南建业在夏季转会窗动作不小，从北京人和回归的伊沃和从恒大加盟的王尚元首发，替补席上还有胡敬航和巴西人卡兰加等新人，更多的新人加盟，默契的配合需要时间，相比之下转会期没有太大动作的国安在进攻上打得更为流畅，特别是左路频频制造杀机，闷热的天气让双方消耗较大，经过短暂的补水后进球终于来了，比埃拉和巴坎布撞墙配合，前者吸引了多名防守队员后突然将皮球传出，巴坎布抓住机会打进了个人联赛的第9粒进球，国安半场1-0领先。一边再战，国安依旧占据着主动，但建业在第62分钟时扳平了比分，他们开出战术角球，巴索戈传中，池中国解围不远，冯卓毅抽射破门，1-1。随后双方调兵遣将，建业四大新员全部亮相，第87分钟，比埃拉挑传到禁区，替补登场的于大宝将皮球勾回中路，
快速插上的比埃拉将啤酒打进，北京国安最终2-1战胜河南建业，时隔三年再次登上积分榜首。上海绿地申花本轮主场迎战天津泰达，此役塞内加尔前锋登巴巴时隔697天重新披上了上海绿地申花的9号球衣。在上半场，登巴巴在进攻端屡造杀机，可惜没有取得进球。下半场场面一度沉闷，直到第82分钟进球才出现。当时申花队的周俊辰从左路突破到的对手的防守，然后横敲到门前，无人盯防登巴巴完成了打空门。而凭借着登巴巴的进球，上海绿地申花最终主场1-0战胜天津泰达。新上任的河北华夏幸福主教练科尔曼迎来了自己的中超首秀，客场挑战身穿蓝色球衣的大连一方。比赛第33分钟，大连一方在右路打出快速反击，中路穆谢奎抢得机会回做，孙珀得球后传给盖塔，后者将皮球打进。然而大连一方的庆祝还是太早了，主裁判在视频助理裁判的协助下，最终判定穆谢奎在拼抢分球时犯规，盖坦的进球无效。比赛最后时刻，河北华夏幸福获得点球机会，但是埃尔纳内斯主罚点球被一方门将张冲扑出，双方最终0-0握手言和。哎，这一看，在间歇期过来之后的首轮中超，又有新帅的到来，也有新员到来以后，马上就是跟这个 U 盘一样，即插即用，完美结合，就广州恒大队的这个塔利斯卡等等，感觉好像各支球队经过间歇期状态都还不错。因为各支球队这个目标不大一样，有的球队可能要保级，有的球队可能要重新这个去争夺冠军，所以各支球队在这个中歇期，我觉得这个人员的这种选择呀、还是比较到位，还是比较到位。从这个恒大塔利斯卡到这个华夏幸福、科尔曼，这个教练我觉得也还是不错。所以因为经过前面这11轮之后，一个间歇期又是这么长时间，哎，更有针对性了。那么第12轮呢，这是间歇期过来之后的第一轮的比赛，那么今天呢是第2轮了，咱们稍微休息一下，马上要进入的之后为您带来这个比赛，大连一方和北仁和，哎，稍后我们送上比赛的直播以及赛前我们继续对这场比赛的一个直播的分析。这里是正在直播的足球之夜，稍后为您带来中超北京仁和与大连一方赛前最新动态。北京人和对阵大连一方的，这是上赛季的中甲的亚军和冠军，以及这个赛季中超的这个升班马。上个赛季两队中甲联赛当中交手的，各自在对方的主场取胜。哎，今天是两队呢在中超的这个上面的首次交手，不知道徐阳指导对于今天两队的这个状态有一个什么样的考量？大连一方这个赛季他的人员变化还是比较大的。那么从这个开局这个8场不胜，到现在应该说慢慢在这个舒特尔调教下，球队人员啊各个方面也是有了一个磨合，有了一个调整，所以感觉现在球队应该是在呈一个上升的这样一个趋势。北京人和关键他是这个球队比较稳定，这个赛季也好，或者上赛季升班马，这个赛季他的教练员、球员其实变化不是特别大，对，而且外援用的也比较熟。那么在这个中歇期时，其实两支球队还是做出了一些调整。比如像大连把这个以前的这个中超联赛这个射手，对吧？里亚斯科斯，又原来上海申花的，对，又重新请回到了这个中超的赛场。另外，秦升、靳鹏翔，这也是以前大连队的球员，又回到了这个大连队。那这种情况下，其实，在三条线当中，他都是有所补充，前中后，所以他的目标很明确，就是要保住中超的这个席位。而这个现在的北京人和应该说领先这个保级区的球队，应该还是有一定的这种积分，所以他现在打得比较稳定。这支球队就是他不会说有这种大起大落的这种表现，基本上保持一个比较平衡的平稳的这样一个局面。对，讲到一个平稳，包括另外一边呢是要追求平稳。平稳的对于北京人和来讲，尤其在这个主场当中是不错的，因为3胜1平1负，只输了一个主场的比赛，所以让这个北京人和的主场球迷表示，哎，主场确实很给力。但是今天的客场作战，这个大连一方这赛季到目前为止客场
难求一胜，所以这些是对他们来讲，看看调整之后有没有一个好的表现。刚才讲到了有新员的到来，大连一方这边呢，同时还要关注到的是赛季初这么多外援，他是空降啊，一下子就到了，马上打比赛，有一个磨合。然后呢，中歇期的时候呢，丰特是离开这个球队了，后防线呢会不会有此一个这个调整？可能调整在什么地方？我觉得首先这个秦升跟金鹏翔也是回到了这个大连队。另外一点，我们是稍微得打断一下，因为我们的导播告诉我们，现在马上来要来连线一下正在现场丰台体育中心的记者张和运。我们先来听一下和运在现场的一个报道，一会儿继续请徐阳指导给我们送上比赛的一个分析。和运你好，我知道你现在是在这个现场，首先要关心的是今天的气温，北京很热，现场的球迷怎么样？包括这个气温会的两队的一个状态有个什么样的影响？据你的观察。孙凯，你好，你好，徐指导，我现在其实非常羡慕啊，你们在演播室里应该还是有空调，比较凉爽的。我现在在丰台体育中心，这个我还没做任何的热身的活动，就已经浑身都出汗了。所以北京的桑拿天还是一如既往的，不过现在比刚才呢稍微有一点小风，可能还稍微好一点。当然这样的这个情况呢，这个天气的炎热呢，对于两队的球员的体能消耗来说还是有一定影响的。现在距离比赛开始还有大概半个小时的时间，可能还有一些球迷正在陆陆续续的进场。不过从目前的情况来看，现场的上座率并不是非常的高，现场应该能够容纳3万多名观众。不过目前这个仁和的主队的球迷似乎还没有客队的球迷多，客队大连一方这次是来了600多名球迷。我希望吧，这场比赛又开始的时候，两方的球员能够在一个这个炎热的情况下，但是不会消耗太大的体能，给我们带来一场稍微精彩的比赛吧，曾凯。讲到了这是两队的一个考量呢，但是稍微精彩的这个比赛，主要我们会是想到的是面对压力能不能够放手去这个进攻。所以讲到这边呢，要问的一个问题呢，就是我们很关心的了，就是在中歇期的时候，首先北京仁和队这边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调整和变化？对，在这个间歇期之间呢，北京仁和是放了2周的假，然后呢在沈阳进行了一个集训。集训期间呢，跟这个石家庄永昌以及大连泰达等中超中甲的球队做了一些热身赛。上轮间歇期回来之后的这轮比赛呢，是客场在江苏苏宁0-0逼平了江苏苏宁。间歇期之间，北京仁和的内援没有太大的变化，外援方面呢是阿岳维去了迪拜的阿尔阿赫利，然后伊沃去了河南建业，引入了阿尔阿赫利的迪奥普，以及从这个马西卡从这个租界回归。对于这个俱乐部来说，上这个连间歇期之间的之前的这个11场比赛呢，球队对于防守端是比较认可的，但是在锋线上认为进攻端有些问题，所以这次的引援的改变主要是改变进攻端。对于球队的这个近期的情况呢，我们也是请到了北京仁和队的刘健，让他来给我们介绍一下球队目前的情况。你好，刘健。你好。我想知道在间歇期之间球队进行了哪些的变化，有哪些具体的改变？首先我们去那个沈阳做了2周的这种集训，然后教练在肯定了上半年我们的表现的同时，也是有很多地方需要我们改进的地方，然后也加强了训练的这个进攻的训练啊。新来了几名内外援，你对这几名内外援感觉给球队能带来哪些的帮助？你觉得他们有什么特点？我想中间期特别引进的是我们那个前锋，然后迪奥普，他这个也是改善了我们这个进攻套路的同时呢，然后在中前场然后能做一个球队的支点，然后这样的话我们二线跟进的球员也能就是及时的然后支援他，然后希望他能在下半赛季有好的表现吧，然后多帮助球队破门得分吧。这场比赛包括你在内啊，几名后腰位置上的队员要么因伤，要么因为累积红黄牌停赛导致不能出战，这对于球队是不是还有个比较大的影响？对我来讲，我觉得影响不是特别大吧，因为在这个位置上的话，我们球队还是比较充足的人员吧，然后几名球员都是可以踢这个位置后腰的位置，我想影响不是特别的大。好，谢谢刘健，谢谢谢谢。北京仁和队的情况就是这样，孙凯。知道了非常详细。那么大连一方队这边他们的一个状态怎么样？没错，大连一方呢由于保级的任务比较的严峻，所以他们间歇期只休息了10天，然后就去西班牙进行了一个为期20多天的训练。这个时候呢他们也进行了几场的热身赛，当然回来之后球队也是进行了一些人员的这个改变，内援秦升和金鹏翔都加盟了大连一方，也算是回到家乡为这个家乡球队来效力。外援方面呢，丰特是友好的解约了，然后他们也引入了比较强的一些前锋球员，当然这是因为球队的这个之前也是认为跟北京仁和一样在防守端做得还算不错，而由于
外援的名额有限，所以在进攻端更换强力的外援。所以对于大连一方来说，下半赛季间歇期回来的这个赛季，他们需要在进攻端进行更多的改变。当然对于主教练来说，球队的整体的技战术的特点还是维持在间歇期之前的这个特点，只是在间歇期中对于细节做出了一定的改变。对于双方球队来说，这场比赛既是中甲时候的老相熟，又是在这次保级球队之间的一次碰撞，所以这场比赛对于双方来言都是一场价值六分的比赛。曾侃，好，谢谢何云在现场的这个报道。刚才呢，其实我在跟何云连线的时候呢，这个徐阳指导一直都在看这个今天我们刚刚拿到的这个首发阵容。对你来说，这个首发阵容今天呢有一个什么样的这个看法？首先一点就是刚才那个刘健也谈到了，他在后腰位置上，他像刘健啊，像奥斯托啊等等一些球员，他主力球员可能打不了这个比赛，所以后腰位置上可能今天对这个北京人和来说，可能是一个相对来说，可能比较薄弱的这样一个环节。另外对这个大连一方来看，我看了这个名单，秦升啊、靳鹏翔啊，都是坐在这个替补席上。里亚斯科斯也是。对，也坐在替补席上。所以这样的话，可能这个苏斯特尔还是对这些球员来到球队之后，跟同伴的这种配合呀、默契啊，或者这种磨合，还不是特别放心。对。可能会随着比赛的进程啊，随时调整他们出场。所以这种情况下，可能还是双方还是可能要以稳为主，因为毕竟保级路上，尤其对大连一方来说，可能每一分都非常重要。现在大连一方呢是积十分，排在联赛当中的这倒数第二位，而另外北京人和呢是现在是排在第十位，积十六分。但是对他们来讲，刚才其实张雄也谈到了，这是一个价值六分的比赛。对，而且双方又都这么了解，今天这个比赛看看到底状态怎么样了。这是保级的这个形式，但是今年的中超联赛当中呢，对于夺冠和亚冠名额的争夺呢也很激烈。比方说，本来为您进行这个比赛的就是上港跟恒大之间较量，但是比赛不踢，我们一样要关注他们的状态。在世界杯期间，中超联赛有近两个月的间歇期。各支球队也利用这难得的休整时间，为下半赛季的征程进行紧张的备战。6月24号，上海上港队抵达了葡萄牙的波尔图，开始了为期两周的夏季训练。由于波尔图的天气比上海更加凉爽，场地设施也非常完善，队员们都很珍惜这样的训练机会。我觉得大家的身体恢复情况都特别好，然后心态或者心理上都是非常好，然后看到大家的表情也是比较轻松的。我觉得在通过在这边的一个夏训，我觉得我们球队能恢复到一个赛季初的一个状态。我觉得现在可能相比去年有很多的时间来调整，有很多的假期，然后再加上我们有这个条件来到葡萄牙，然后进行集训，我觉得包括身心上的，或者换一个新的环境，然后调整一个心态上的，还有身体上的一个节奏吧。主要针对这个第一阶段联赛，然后特别是后面几场这个球队出现的一些问题，在进攻上可能更多强调把球这控制在自己脚下，就是尽量的不要把这个球权过早的丢掉，还是以控制球为主吧。这里天气也比上海凉快很多，所以质量包括这种强度都能够达得到。最重要的目的还是把体能先拉上来吧，然后后面的这个体能有了保障之后，这个后面的技战术会越来越好的。训练期间，上港队还与上赛季葡超排名第六的阿维和队进行了两场热身赛。球队主帅葡萄牙人佩雷拉也对球队本赛季目前为止的表现进行了总结。那么我们赛季初应该说开局阶段，前6到7场比赛吧，应该说表现得非常出色。那么因为之前我们在这个准备期里边，那么准备的也是有充分的时间来准备这样一个新赛季。但是之后随着这个每3天踢一场比赛这样一个比赛节奏，那么就是说再想保持这样一个状态就变得非常困难。应该说呢，这个我们这个夏训的一个这样一个整个一个时期呢，我们也是在努力的在技战术方面有所改进和提高。我相信在接下来的这个我们的比赛中，我们应该会一个比较好的状态，非常好的状态来开始我们的接下来这个比赛。回到上海后，上港队继续加强了训练的强度，与此同时，球队也积极地参与到社会公益活动之中。7月12号，上港俱乐部的4名一线球员来到了上海市的长宁区消防支队，成为了长宁区消防宣传形象大使。
通过这一次在消防队的一个公益活动，我觉得我们学到了很多知识，然后也希望能传递给大家一些消防的安全知识，排除一些安全隐患。我回去肯定会传递给今天没有来参加的那些队友啊，或者身边的朋友啊，告诉他们如果有意外的这种情况，作为我们自己本身该怎么处理。结束了上轮联赛，上港队回到上海便开始紧张的备战，与广州恒大的较量将成为本轮中超的重头戏。赛前主教练和队员们都表示了已经为本场比赛做好了充分的准备，接下来的赛季会非常艰苦，但他们一定会迎难而上。那么这种情况如果发生在最后一轮的话，可能你可以说会对这个我们球队有什么什么影响，但是我们还有很多轮比赛要踢，我们还有很多分数要去拿，那么联赛也是一个漫长的过程。联赛是漫长的，还有一半多的比赛，如果我们前段时间的比赛如果很多机会都掌握了好一点的话，可能现在就不是现在这个分数，相信下半赛季我们会比上半赛季做得更好，取得更多的分数。现在呢，上海上港队是积24分，排在联赛当中第二位。其实如果翻到之前的话，这赛季刚开始的时候一路高歌猛进，但是后面两条战线都有些这个反复。蔡伯康刚才讲到了，说在把握机会能力上做得更好一些，可能分数会有一个提升。您觉得上港队在这个攻防两端有问题会在哪？我觉得这个赛季其实主教练在这个接手球队之后，对这支球队还是整体上有很大的这种改变，尤其是球队的防守跟上个赛季是有了明显的改观，是全队都会这个在防守端都会回到这个自己的防守区域。那上个赛季可能上港队给我们更多印象后边六个这个防守球员，前面四个攻击球员有些脱节，对比赛是脱节。那这个赛季球队还是在这个攻守两端表现得更加平衡一些，但是可能在这种进攻上跟上个赛季相比较可能有一些不够犀利。但是我想也通过在葡萄牙的集训，球队应该是也是找到了这种进攻的感觉。另外刚才这个蔡伯康也谈到了，我们可能失去了很多分数啊，或者是怎么样把握机会，但是联赛就这样，虽然是漫长的，但是可能到最后那一轮的时候，你再想想之前的你错失这些分数的话，可能你就会对你的成绩有所影响。所以要是想拿到冠军或者争取更好的名次，就要从每一场比赛开始做起。对，咱们讲到这边了，就来看一下现在积分榜吧。上刚才提到上海上港是24分，北京国安呢是差不多时隔3年之后又回到了这榜首了。在后面的鲁能跟这个上港都是24分，然后再往后面恒大包括江苏苏宁、易购、绿地、申花彼此之间分差呢也很接近。所以这是现在我们看到都是积分榜的这个前半区。讲到这边呢，就是恒大的这支球队我们要来关注一下，因为有外援的这个到来，有了这个老熟人堪称劳模的这个保证你要回归了。恒大现在这个状态怎么样呢？我过去2年多在中超联赛效力的经历，对我来说更多的是一种帮助吧。我可以运用到这种在过去在中超联赛效力的这种经历，我也非常清楚地了解到中超联赛的它一个困难度，所以我可以很好地把这些经验传授给，比如说刚刚加入到我们球队的塔利斯卡，告诉他中超的哪一些球队，他的技战术打法是怎么样的，包括有哪一些比较出色的球员，我非常清楚要在中超联赛这样一个联赛当中夺冠的困难度，但是我相信我的队友们都已经做好准备，一起向这个目标努力。刚刚参加完世界杯的保利尼奥，第一时间就参加了间歇期后的中超首轮的比赛。很多广州球迷都戏称，睡了一觉，保利尼奥还在广州，感觉什么都没有变。虽然保利尼奥的回归是上轮中超最大的看点，但是这场比赛发挥最好的球员却不是他，而是另外一个新人塔利斯卡。他先是歪打正着的传给郜林一个半空球，郜林打进了一个极为漂亮的倒钩破门，接着塔利斯卡又在禁区里用不讲道理的方式原地起跳压顶破门，打进了他加盟广州后的第一个进球。我不觉得我征服了球迷或者征服了什么东西。当一个人征服一件事情的时候，一定是他站在顶峰捧起奖杯的那一刻，那才叫做是真正的征服。所以我是来中国联赛创造历史的，相信随着比赛的深入，大家会更加了解我的能力。可怕的是塔利斯卡不仅会进球还特谦虚，但是在球场上的塔利斯卡进球却是一点儿也不谦虚，首秀他就上演了帽子戏法。
他的名字里又有一个塔字，所以塔利斯卡被广州球迷们爱称广州塔。漂亮的塔，很漂亮的城市，球员也还不错。那其实我之前不知道大家这么叫我。确实这个没有想到，因为第一场比赛还没有完全的融入球队，但是相信回头我们可以跟队友更加熟悉之后，融入球队之后可以打到更好的比赛出来给大家看。我们面对的是中超过去七年的联赛冠军，也许他们还会在今后3年里面都拿到冠军，达到一个10连冠。对我们球队来说呢，实际上我们今年的这个联赛，我认为是从上一场比赛我们才刚刚开始，剩下的这18场比赛，不管是上海上港也好，不管是任何一支球队也好，就我们的目标是不会改变的，我们肯定会竭尽一切全力，尽量的争取每一场比赛的胜利。结束完世界杯的间歇期，广州恒大队的状态让人刮目相看，突然提速几个级别，让人多少有点意外。当然球队做出的人员调整，包括管理措施的出台，也让这种变化不算意外。现在广州恒大真的变强了吗？上海上港队可能会有更好的发言权。记得呢，这个赛季刚开始那会儿，包括在这个亚冠的比赛当中受到了一些阻碍，包括联赛当中的这个起伏，咱们都在想，哎呦，广州恒大是不是现在人员上有些这个老化，包括不齐整？结果你看现在外援一回来俩。这两个实力确实非常强。先塔利斯卡咱先不说，就保利尼奥他在世界杯的表现，包括此前在中超联赛在恒大队他的这种作用，我觉得这个都不用我们再去多说。他的能力，他的回归，我想在中场这个位置让这个恒大一下子这个腰硬了起来。那同时塔利斯卡他的加盟，他的特点因为大家不是特别了解，但通过这场比赛，他在这个锋线当中他能传能射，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而且跟这个球队应该是无缝衔接。那这样一种感觉的话，就是现在感觉以往说是凭借高拉特个人在前场的这种能力更多的时候，但是现在高拉特好像在这个比赛当中好像他已经退居到第三的这样一个位置了。对，所以你看塔雷斯卡这么一来之后，哎，好像又有一个新的爆破点，而且这3个进球呢方式也都不一样，所以展现出他一个很全面的这种能力。所以我们之前老讲呢，是下半场的广州恒大是惹不起，这是前面几个赛季卡拉马洛也讲了，之前比赛都不算啊，我们是从现在开始才打。所以我们就看看这个下半赛季的这个广州恒大队他们表现怎么样。其实我们这个看完这两支球队之后呢，再把目光转向现在榜首的这个球队北京国安了。北京国安自从这个施密特到来之后呢，让大家觉得眼前一亮，上赛季首场比赛打得圈粉无数，但这个赛季第一场比赛上来之后，哎，让大家感觉呢好像输给了山东鲁能泰山，而且是个0-3的比分，人们对他的这个前景有些疑虑。但没想到的是之后一直保持不败，国安现在是不是在他一个最好的状态当中？我觉得他还是相对来说比较稳定，他相对来说比较稳定，因为第一场失利之后，他施密特很快在这种人员方面，在各方面还是做出一些调整，那这种情况下，球队可能跟以往的时候，像上个赛季那种全攻全守，尤其是在中前场那种凶狠的那种逼抢，可能在这样的天气里边，对球队打法不是特别的这种适应，所以球队也是在战术上，在这个人员方面也做出调整。另外，像张稀哲十轮之后，他又重新回到这个赛场上，可能对球队整体的进攻啊，还是有很大的这种帮助。对，讲到这么多的这种帮助，包括刚才讲到这种中场的这种调整的话，徐阳指导其实讲的都很有针对性，因为中场对于国安来讲现在特别的重要。对，但是明天的比赛当中呢，也有一支中场实力很强大的球队天津权健。在这场比赛重头戏到来之前，我们来看一下国安最近的状态。星期六的傍晚呢，上海上港队和广州恒大陶板队的比赛因为台风而延期了。而在北京国安的外场呢，北京中国国安队的全体队员正在进行和天津权健队比赛前的最后一次训练。目前北京的天气啊非常的炎热，基本上七月底呢下午的气温都是在36-7摄氏度左右，而且非常的潮湿，在户外站立2-3分钟呢，基本就是满头大汗了。对这个天气的情况呢，国安队的比埃拉表示，其实呢这种天气确实会限制一些我们的发挥，但是现在全队要做的就是在第二天的比赛当中战胜天津权健队，保持积分榜榜首的位置。年初加盟北京中赫国安队的比埃拉坦诚地表达，其实他目前对于所有的中超球队并不是那么完全的熟悉，但是他知道天津权健队当中有很出色的攻击手。但重要的是呢，我们把全部的精力放在自己应该怎么去踢好比赛上，
把我们之前做好的呢，在场上一如既往的打出来。到现在为止，我们赛季打的是不错的，但是要想保持住这种状态，我们每个人队伍当中的每个人都需要付出。世界杯后已经回到北京的外援奥古斯托，在周中与河南建业队当中的比赛并未出场。北京中赫国安队的主帅施密特表示，目前巴坎布、比埃拉和索里亚诺这三名外援在夏天的集训当中以及上场的比赛当中发挥的都还不错，奥古斯托目前的状态也可以出场。至于选择哪三名前锋上场，还要看比赛前最后一次训练每一个人的状态。提到积分榜榜首的位置，施密特说，这对于全队来说既骄傲又要随时保持警惕。确实现在能够排在积分榜的第一位，确实对于这个阶段来说的话是一个不错的成绩。我想我们所有人特别队员的话都会为这个成绩感到骄傲，但是我们还需要继续的踏实的谦虚的努力。现在才联赛才刚刚打完12轮，所以现在积分榜对我们来说没有那么重要。联赛到现在为止的话，我们打到现在，我们每一场比赛，我们每一次都只是着眼于下一场比赛。我们每一次都希望把我们所有的精力、所有的专注放入到下一场比赛里面，因为大家也看到了，联赛的每一场比赛都是一场艰苦的持久战，所以现在我们所有的注意力都在明天这场比赛上。从教练和队员的表达不难看出，目前中赫国安队上下都希望能够在与天津权健队的比赛当中保持胜利，保持积分榜榜首的位置。那么天津权健和北京国安的比赛呢，明天呢也是请您来那个各位一直保持这个关注。而接下来呢，马上为您送上这个比赛，就是北京人和赛主场和大连一方之间的较量了。两支中超的这个升班马首次在中超联赛当中交手，一会儿为您送上比赛的直播，也继续请到徐阳指导为大家送上比赛的直播的战术的分析，继续锁定关注。这里是正在直播的足球之夜，马上为您带来中超北京人和与大连一方比赛现场直播。